这辆从东莞开过来的奥迪 A7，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更换2条前减震，总价格是16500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的，就是这个皮囊老化导致的减震漏气，只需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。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这又脏又累的活了。接着师傅会按照原厂的标准将减震组装在一起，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搞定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